过一下，这种鱼身上的刺扎到了会很痛的。这边好多、啊，是几条？这个是鱼群在这边。它这个鱼它是专门吃龙须菜的，你看。天气太冷了，而且它们那个墙头太搞笑了，你看。一抓它就会跳走，它就假装装。这个鱼还是小了点，这个就是那个系在船上的那个标嘛。这上面还有你看，两个青口，应该是被大浪给漂上来的。今天风很大，所以等下带走。那个标上面的青口好多，你看都掉这下面。哎，是不是？青口很好吃的，随便炖汤喝都很清淡又爽口。乔治，你有没有找到货啊？鼻头上面都是沙子，看来是找货了。有找货啊，没找到。哎呀，这里面怎么这么多？哎，我感觉好像是长在石块上面的。看，长在石块上面的，是不是？哇塞，真的是长石块上，你看，长石块上面的。哇，这些。可以带回去啊！这，哎呦，哦，哎呀，这个石块把我手给压住了，看能不能等下捡多一点回去。哎呀，这上面几个也都带走了。这种就是青口苗，它其实可以拿去种，它就会长出青口。你看，有小个的，还有小个的。你看，捡一捡还是会有的。看有没有？没有吗？还是我自己进来看。这个好像没看见。这块地方的青口好多，这边也有一个。哎呀，啊，好多啊！这石块里面都有，这个位置。这边也有几个。这边你看，2个，1、2。这里也有，你看，我就这个位置找了一把出来。太重了。哇塞！乔治有找到货。哇塞！我家乔治今天立大功了。哇！这只走的还不是很里面。对。哇塞！乔治，你也太棒了吧！哇，还是大母蟹！天哪！你看，你好棒啊！这是大母蟹，你看，哇！我真的好长时间都没有抓到青蟹了，多亏了我家乔治。你看，哇，真的，我可能从那个时候夏天的时候还比较经常看到青蟹，然后这段时间一直都没看到。今天哇塞，给它带走。这边有一个。死的，是不是？死的，给它拿出来。我的天啊！哇，这个怎么身上伤痕累累的？好可怜啊！我刚才还把它踩了一脚。看
我觉得好可怜，真的，身上全是伤，都是感觉淤血的样子，好可怕。给它放下去，这一条是小的魔鬼鱼。哦，感觉跟发洪水一样。找了一大圈，现在已经在涨潮了，找不了货了。老师怎么打了2个喷嚏，好像感冒了，因为今天风实在太大。今天就收获一个这个乔治找到的青蟹，然后我捡了一些这个青口，现在准备回去了。